这个没人管呀，你总能口能这个嘞，你啊。你手翻转的，你这样子他可以往开说了吧？你要你不换地和往家去嘛，你说多了，这个家也人家说50家嘛。你说多了，他就不干了，他就不干。啊，他占房了，他就。我说他退休了，所以说。